我捌甲算过，台湾的土石流必须要300年才留会了。即摆山文了，才土石流，嘿300年，300年才留。所以即摆清未了嘛，我都清。一遍你着用偌济钱拢无才调通清。迄一年当国家迄开几6百亿。第二啊，第二，要安怎？迄个无应该灾难了，随拨钱落来清，迄拢好笑的。都输在一起。你搁好一遍，搁挂一遍嘛。嘛，搁挂一遍。搁来一遍较大的台风嘛，至少你甲扫过，莫讲伤济啦。3个台风就好。我讲真正入来，真正大雨，真正土，迄个有。你照你讲，山顶遐唔能卖大人，疏开落来啦。本来就是安尼啊。是啊，山顶唔能大人啊。因为我另外一个数字啦，像讲一个中寮啦，一年政府用到几亿，才有法度维持迄个所在交通会通。就迄条产业道路，迄条产业道路。但是迄个庄几个人？一年莫讲几个人，一年若有才调通赚1000万，就足了不起啊！用1亿的公共财来饲这个人来赚1000万，贵去啊，分2000万，互伊也无较爽。请落来山卡，是啊，分现金互伊啊。敢若这个拢毋免做工课，分钱互你。也台湾安尼也会好。政府无法度做，唔敢做。我讲啦，这方面我写过，应该安怎做？什么过去的已经我起码写过几10本册。无效，无效。我这一世人也毋捌掠着讲什么互这管理。我看，互你去做总统啊咧。哦。是互你做一个什么部长啊咧？真正咧。要做什么部长吼？你无管理，咱而且讲啊天光，讲啊喙烂，全部都无法度解决啦。毋是安尼讲。咱有真侪智慧是透过无形长期，吼。而且阮较早嘛是安尼想啊。迄只要选到总统就总改啊，无影啦，牛看你北京也是牛啦，是猪就不会飞啦。毋是安尼啦，因为整体我搁讲者嘛，毋是讲介深啦。你较早一骹骹桶，一骹桶是一板一板的即个板啊，对无？安尼甲箍起来，即裤桶对无？好，桶箍，伊会当抵偌济水？你讲即板是行政，即板是交通，即板是教育，即板是经济，即板是农业，即板是啥物？我个，其中若有一板遮低，即个水即骹桶，敢若会当抵甲遮尔？当然啦，只有这赖壁阁的定律，这生态原理，共一个原因啊，共一个理由啊。你今仔对倒一项败，就是对迄个国家，就是对遐败去。所以毋是讲啦，互你做总统就好啦，互你做啥啦，要栽就好个啦。安尼咱台湾正对对开始败咯，对这个土石流，对这个环境就败落啊。这大败呢？咱真是安尼啦。现主持，我拄仔这还袂讲，我直接讲恁较有兴趣的啦。我知影文罗先安就是咧甲我暗示讲，袂使，我袂使去讲原理啊。我著爱讲即款好开的，互人惊的开的，大家较有兴趣。啊，若无最好也是会当骂啥物人。骂无重要。OK， 这危机较重要。我甲你预测啦，台湾随时的大灾难分做三大类型。无机的就是讲物理的，有机的就是生物的，甲人为这灾难。我甲恁讲有几个第。常态性的大地震，我即摆上惊是。常态性的大地震。我即摆上惊是啥？因为顶回9日迄个时阵杀到即个南投集这个所在来嘛吼。迄安尼杀个，因为咱台湾是对东南，杀对西北去嘛。东南用西北。台湾岛吼，伫咧照料，台北的愈来甲中国愈来愈远，高雄的愈挖愈近。是安尼转来吼。超安尼过。会安超过啊吼。啊，这个就是对遮杀起来，9日了后，我上惊是这个新竹、关西甲台北。所以这几项地啊，新竹莫名其妙的地啊，我要惊死啊！这我上惊是台北，若个发生空虚的时阵，空虚的年代的台北湖，哇，迄个大市场，空虚台北湖迄阵头几级？迄几级吼，无人知啦吼。我学科学的啊。迄阵是啥物状况？迄规个就变一个湖啊，台北湖啊。台北都沉了。沉落啊，拢积水啊，后来才破掉，才有流出来淡水河，才来啊。你要讲哦，台北惊的啊。过来台北真正大地震，毋免走，毋通走。你走出来颠倒死，迄大楼就空了也挡会牢吼。
但是讲我甲插一句，台北若大地震，伊台北家人迄两粒原子弹挡会掉袂？迄两粒发电厂挡会掉袂？这问佛祖啦，问天公啦。我跟你讲实的，迄两粒，若以日本的技术，这边福岛的日本都顾袂掉，那以台湾的技术，敢顾会掉？咱讲实在话啊。没有下一代，无后代。就要去啊！无后代。就要去啊！无后代。无后代什么意思？都辐射能造出来咯。迄都袂断哩，袂掂哩，迄都无啥好讲啊。了解。嘛无人通讲啊。了解，无人通讲啊。搁再来，突然出现的迄种龙卷风、海啸什么的焚风这拢无啥。本土沙尘暴即马开始对南部，我上惊。即马是东部尔嘛。西里即马最严重。西里迄也无够，也无够个。即马食饭配沙啦，这是啊。迄个泥火山啦，家人迄火山群，迄是较无要紧。最主要，任何所在顺向坡忽然间地滑。亲像迄高速公路有无？下来。迄边。唔免落雨，原来会忽然间流落来。我跟你讲，反差坡大崩塌，我一直记录，亲像讲迄个南投嘉义的高界，迄个伫阿里山迄柱山。柱山。对高野。对。迄定咧流了，流甲惊死人了。好天也流，好天也流。嘿，我用迄相片对照35年30多年的这记录哇，真精彩一直变。这种随时，过来超级台风。无一定时间的土石流，甚至无落雨，原来会土石流。无落雨，原来会土石流。什么意思？伊迄个积到一个所在破去，共款，因为地下水的问题啦。了解。了解。像讲北宜公路，对，迄个快速路，大家做甲通到对无？迄条路一定出问题。而且迄条路开了，我几十年前有测的，家人一定欠水。家人有欠水无？恁家人去看。所以你认为讲拍迄条雪山隧道？拍迄条唔对，迄条绝对唔对。让我搁清啊，雪山隧道安尼水到底中央山脉遐宝贵的水源流。迄地下水流掉几万年啊！几万年？迄我无多预测，咱而且每一点无共，事实上科学的研究拢无够。无够。就是讲你干那要为着一个这个方便一时的方便。你甲看这回咧。再几只车烧起来，你就。所以你若徛在你的观念，雪山隧道拍迄条，我感觉无迄个必要。你若讲，因为较早有一个理由嘛，国防嘛，即马使，即马都导航啊，使咧国防，使换歌啊。你讲东部迄个所在，你爱是安怎花莲唔好好啊去发展到在地所有需求的医疗一切方便。也伫咧希望讲，若破病通去，佮拼甲要死拼来甲食。你有够瘾头咧！你这是区域本来就要保存着区域上好的发展。所以你的观点，苏澳花公路无条件袂使去。即马即个咧替代方案，事实上，我前19几年就开始反对这条，到今我还是反对。我甲恁讲一句，恁遐即马伫遐咧赞成的，哇，足了不起，好。你来看死偌济人，所有小龙基点恁身躯顶，歹势哈，这较歹听。历史甲记起来，当初什么人一定是安怎？这个大家每回灾难来，总统计出来，这小，咱无要紧，可能无法度甲你追究着，可能监察院无法度甲你弹劾，可能，但是呢。我只好用古早式的，用恁这个描诗的这个讲法啦。但阴司地府原来会审判，电迄条顶管下来特别高啊！咱海平面上升，农业的部分，我过去一直唔敢讲，即马只好讲啊！乡亲啊，恁有钱，赶紧去买迄个上俗的山坡地，上俗的迄个农业地、农业地。等值最差、最便宜的，尽量买，因为啦，什么意思？海种起来，海边啊，恁遮无啊，只好遐产地拢变做建地啊，到恁至少恁囝就趁会着啊啦，唔免甲损啦。讲，阮电视台嘛爱搬走啊。若无你外口，你就去开始去规划，看要安怎，后日靠船啊来对外联络就会使吼。地层下陷嘛，吼。
甲海平面上升，而且台湾的强度，拢一般来讲拢是外国平均的2倍以上。所以英国保险公司倒一国保险公司估计台湾若要保险，拢别人的2倍以上。恁是全台湾全球内底有最高风险，台湾拢伫头前。真正是安尼。本来就是嘛。拢伫当，过来森林大火，过来大火烧，山顶大火烧，伫咧苦碗的时阵就真凄惨。各地拢苦碗欠水，过来水库崩去。迄个地时的时阵，好无再变，还是倒一变？德基水库破一坑嘛。我有翕啊。是啦。德基水库要破一坑。德基水库啊，水流落来啊。我有翕啊，我有翕上啊。德基水库迄破一坑，迄非常小可咯。圣婴过来，圣婴现象，南方震荡，还个有，这较大的莫讲啦吼，迄全球性莫讲。大部分过去台湾做水土保持、治山防洪遐个补坎，每一条溪的堤防可能拢要翘起啊。老旧堤防边坡，可能是随便扫落来就摧枯拉朽。你较早甲河川地头尖的遐地，遐边啊遐厝，带咧等。你来看顶回有无？迄经典画面。迄哪有啥唔对？本来人遐的河川地，本来人遐的河流的家，人因是即马甲你套倒去呢。你共起饭店，你共起工了。但是伊合法的啊，问题是伊合法啦。这种政府的问题是出伫倒？是啊，对不？你袂用咧怪百姓啊，百姓拢讲说恁较早是安怎要准我，对不？再来极端环境因子正负，无机的讲了，有机的，本土物种大量灭绝。我对1990年开始，宣布台湾忽然间一种树啊，夭寿死足大片。我上担心的是啥呢？